视频模型这块一直有个痛点，就是像 One 2.2系列的视频的画面质量，包括动态都比较好，但是是一个哑巴模型。像有声音的 LT32.3，它这个画面包括一致性，包括画面动态又没有这个 One 2.2的好。包括贝尔尼尼这个模型呢，也是基于 One 2.2来训练的，所以它延续了 One 2.2的高质量的画面的基因，但是生成不了声音。所以说呢，这边做了一个工作流，把这2个模型合到一个工作流里，让这个工作流既能生成高质量的视频画面，又能生成音效，这是这样的一个工作流。在讲今天这个工作流之前，昨天贝尔尼尼这个工作流，一些小伙伴在本地来跑的时候，发现用贝尔尼尼的 GGUF Q4 模型呢，这里会提示这个模型问题，其实呢是这个地方，原来的是 Clip 的 FP46 模型在小显卡里面跑起来是非常吃力的。你如果要替换的话，用 FP8 的 Skill 的用这个模型来替换，把这个 GGUF 节点替换以后，加上这个 Q4 模型，这个流程在本地就可以跑了。这个效果还是不错的，也是比较快的，8G 显卡几分钟就出来了。这是不是昨天的这个工作流问题哈？下面咱们打开我每天都在用的这个康复 AI 平台 RainHub 平台，RainHub 平台是国内最好的这个康复 AI 平台了。我所有的工作流都构建在这个平台上，大部分的工作流都构建了应用，方便大家使用。这个平台的国内和国际版已经彻底分开了。国内版已经彻底不允许生成这种破线的工作流了，生成破线的视频图片已经彻底不允许了。但是国际版是允许的，我在国际版创建了团队空间，在团队空间里呢，可以自由的去跑这些破线的这个工作流，像这马老师的这个头像的都是破线版的工作流，也有应用，我这边都已经归类了，有跑图片的，有跑视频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大家如果本地显卡不行，又想跑这些破线的视频和图片的话，可以用我视频下方的链接注册 RainHub 的国际站，也是老规矩，送1000点积分，每日登录也有100点积分可以拿，也可以在后台私聊我，发送入团2个字，会自动掉落入团的指导。加入我的团队空间以后，可以免费全享我这些打好的工作流和应用，这些工作流全部开放下载的。如果本地电脑可以的话，也可以把我的工作流下载到你本地来使用，都非常方便，没有做任何限制。那下面就讲一下今天的这个工作流。这工作流刚才也说了，是集合了贝尔尼尼和 LT32.3 2个模型的优点，来组合成了一个这样的工作流，保持了画面生成的一致性和高质量，又加入了这个 LT32.3 音效生成。在 LT32.3 上，特别是多图参考的生视频，比方说把这2个图片的人物放在一个视频画面里来生成互动的一些场景，这个在 LT32.3 里面质量比较差的，现在用贝尔尼尼呢就能很好的解决这个问题。这个是破线的，这个破线的工作流已经搭建在国际站的团队空间里了。具体看这个破线的看不了，咱们可以看一下非破线的效果，人物一致性保持的是相当不错的。破线版主要分为这几块，第一个是图片的处理，大家也知道，生成这种视频，你首先把这个图片处理完，再生成视频是效果比较好的。不要拿着这种图片直接去生成的破线版的这个视频，这个效果是比较差的。这边图片处理，因为有多张图片，这里可以加3张4张都可以。我是拿了2张图片来做测试，你也可以加3张4张，这里边可以自动识别这个张数。这里呢做了一个 for 循环，也可以用3张图4张来跑这个视频 ，image 0和 image 1的人物放在 image 3的这个背景里面，生成一些动作，这也是可以的，这个是可以添加的。通过这个节点可以自动识别图片数量。图片数量决定了这个 for 循环的循环次数，通过这循环次数，用这个破线版的 AIO 这个模型处理这几张图片，有几张它跑几次，那这个后面就不用管，直接生成处理后的图片。处理完这个图片之后呢，这边用从 P4 获取，这是2张。如果你是处理3张，那你这里复制一个就可以了，那改成3再连过去。这地方也要加一个，把图片相关的节点的拷贝分连过来后，这个地方就可以直接连到 1.2 里面，最多连4张。这就是3张图的参考，也可以做4张图的参考。下面这边就是贝尔尼尼这个模型的工作流了。刚才也说到，你如果说在本地跑的话，你这里可以换成 GGUF 的，但是呢，这个工作流比较大，因为它下面还要涉及 LT32.3 的，前面还要涉及图片编辑的，所以这个工作流是比较大的。你如果说在本地跑显卡比较低的话，是跑不通的，跑起来也是非常吃力的。我在这里加了最新的贝尔尼尼4部的加速 LoRa， 这里加了一个破线的 LoRa， 生成破线视频的时候你要加这个 LoRa。
如果说非破线，可以把这两个禁用掉。这边就是它贝尔尼尼的条件节点，连入高低噪的采样器。大家也可以看到这个步数呢，4步，分段高噪跑2步，低噪跑2步。所以说这速度是比较快的。另外这个地方加入了一个补帧的，在这里补帧倍数的一个定义。但是这个地方尽量是2哈，倍数太高了，这个跑起来非常吃力，大显卡跑起来也非常吃力，固定是2就可以了。这边因为是破线模型了，加了一个绘图的节点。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视频是从贝尔尼尼这部分工作流里面引出来的贝尔尼尼的视频画面。这个 audio 音效这块是从下面这个 LT32 2.3这个工作流里引过来的，在 LT32 2.3前面加了一个视频描述的提示优化节点，把前面贝尔尼尼生成的这个视频引到 Qin3VL 这个节点里面，让它根据视频画面来生成对应的音效提示词。这边呢，也就是常用的 LT32 2.3正流版 1.1 的这个模型，任何 LoRa 没有加，直接过来的，这一些都是常用的核心工作流，都没有变化。直接引过来就不导出这个视频画面了，直接导出了 audio 声音呢，集成到这个视频生成那个绘图里面。这个为什么用绘图不用这个 ZIP 啊 ？ZIP 是相对比较方便的，但是 ZIP 不能加入声音。我这边后面也做了 ZIP 文件的保存，这里面就没有加入声音。这是今天这个工作流，这个工作流相对来说比较大，它包括3个模型，一个图片处理，一个贝尔尼尼的视频画面生成，第3个是 LT32 2.3音频生成。这个工作流比较大，大家就不要在本地跑了，在本地跑比较吃力啊，16G 的也跑不起来的。你除非加好多的显存和内存优化节点，也可以试试。这个工作流我已经部署在 RainHub 我的团队空间里，大家如果想入团来玩的话，可以发入团2个字，根据掉落的入团指导来申请加入我的团队空间，畅享这种破线工作流和应用。那今天这个视频讲解就到这里啊，感谢大家的一键3连加关注，好，谢谢大家。